大，我想去看看。欢迎大家收看本期探秘微见，我是爱旅游的小薇。在英国伦敦有一栋令人啼笑皆非的大厦，是英国花了17亿建造的37层高楼，一不小心却成了反光镜，两个小时烤熟了一辆捷豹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和小薇一起去看看吧。大厦位于伦敦 East Tribute， 是一栋37层的摩天大楼，建筑立面造型奇特，设计感十足，在周边一众建筑中鹤立鸡群。这座大楼的楼身类似于对讲机的形状，所以人们就称它为对讲机大厦。对讲机大厦的墙面是凹进去的，墙面采用的是玻璃材质。每当阳光照射时，对讲机大厦都会把阳光反射到对面的街道上，行人们走过都要用手遮挡才能不晃眼睛。这栋英国花了17亿建造的大厦还受到英国媒体的抨击，认为它是英国最丑和最让人郁闷的建筑。对讲机大厦还有一个有趣的故事，在2013年8月29日下午，一辆捷豹汽车停在对讲机大厦对面的街道上，车主在附近办事。大约在2小时后，由于对讲机大厦的玻璃墙折射光，造成周边街道热度太大了，而且是一天中最热的时候。车主办好事回来取车时，他发现自己爱车的座驾一边后视镜以及车身外围的一层胶被热融了，并且还有一股烧焦的味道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车主心想，难不成是得罪人了？直到有路人拿出拍摄的视频，才明白是对讲机大厦的反射光造成的，这也是十分的搞笑。这栋大厦到底是失败还是成功的呢？毕竟对讲机大厦的话题量那么高，小薇觉得英国政府应该把它开发成旅游景点，一定会爆火的。旅游周边还可以推出对讲机大厦的反射光烤肉，既节能又环保。小伙伴们，你们赞同小薇的想法吗？万事都是有可能的，只有实践才知道会不会成功。估计英国也不会答应的，小薇的想法也是空想。好了，本期探秘微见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喜欢我们的小伙伴，别忘了点击关注、分享、转发哦。